我现在跟帅哥美女在路易斯湖的旁边，你看我们有无敌美景，有一个专业的摄影师在帮我们拍照，摄影师摄影机跟着我们转，啊，虽然有点小雨，雨要变大了，对，虽然有点小雨，但不要紧，你看，挡不住我们内心中无比的喜悦跟兴奋的心情，啊，我非常的幸运跟着这个帅哥美女在一块，哎，你看，然后你看，哇，顶天立地，你看看我们上面有。白白的云彩，然后呢你看我们脚下每一个人都是又高又拔的挺拔，谢谢哦，还有这个美丽的湖水，是不是，哎，好，开心吗？开心，好，可以多雨了，好，可以多雨了，好，拜拜。